温哦。量额温、手喷酒精消毒，这是进入健身房前必备措施。抗疫时期，每个细节都不能轻忽。我们在教练的身上现在都配备一瓶小小的喷瓶，接触到的位置去做一个重点的一个擦拭跟处理。这样。抗疫期间，健身房业绩，民众到店内自主训练减少30%。不过，专家也建议，到健身房有几个问题必须重视。如果在健身房里面的话，可以就尽量戴口罩。那如果不行的话，就尽量保持社交距离。专家提出，染疫风险，健身房内不容易保持社交距离，忘了戴口罩，以及在器材接触上容易在触碰口鼻，还有共用卫浴，也尽量减少使用。另外一点就是在健身房，因为他常常会手去碰到很多的健身用具，这个一个人用完一个健身器材以后，业者必须要赶紧给他做终末消毒。塑胶、铁、钢等材质在健身房器材上，病毒可留存数小时，甚至超过1天。如果手上沾染病毒，未清洁前又触碰口鼻眼黏膜，就会传染。专家建议前往健身房可携带干洗手酒精，在使用器材前进行清洁擦拭。运动完一定要先清洁双手，减少风险。记者谢佑正李约翰台报道。